ဘဝ53သူတို့လာကြပါရဲ့နော်ဟုတ်ကြဘုဒ္ဓသာတရားကိုဇာတို့ဟာအပိယလုံးညာလုံးနော်ဟုတ်ကြခန္ဓာနဲ့ရင်းရအောင်ဉာဏ်နဲ့ရင်းသာဂရမကာလမှာဘုရားမပွင့်တော့ဉာဏ်ဖြစ်ပြောင်းချောက်မရှိပြောပါဘုရားသာဂရမကဉာဏ်နဲ့ပြန်ရောက်ရတဲ့မတရားကိုဗျာဒီလိုဉာဏ်မရနောင်မြတ်စွာဘုရားပွင့်လာတော့တိဋ္ဌိပရမတ်ကြီးသစ္စာတပဆိုတဲ့အကျင့်ဝဒကိုတပကိုခေါ်တဲ့ခန္ဓာကိုယ်နှိမ့်ဆက်ပြီးဆရာရတဲ့အကျင့်မျိုးဟုတ်ကဲ့ဒါတော့မျိုးတွေပဲလောကထဲမှာရှိမြတ်စွာဘုရားလောကထဲမှာဘုရားဖြစ်လာတော့အဲ့ဒီကိုယ်နဲ့ပတ်သက်ပြီးကျင့်နေအကျင့်ကြီးရယ်ဒါတွေတို့စိတ်နဲ့ဉာဏ်နဲ့ခန္ဓာကိုယ်သဘောဝကိုသိတဲ့အလို့ကမရှိဘူးမြတ်စွာဘုရားပြောလာမှဒိဋ္ဌာကိုတော့သတ်တော်တွေသိအောင်ဘာပြောပြမယ်ဆိုတော့အဲ့ဒီအစအပြီးတော့သာသနာတူတော်လိုက်တာဉာဏ်လို့ဉာဏ်ပညာလို့တွေဘောသိပြီးတော့ပြောတော့ဆရာတို့အတောင်သဘောပေါက်တဲ့အတွက်ဘုရားဘာသာအလို့ဉာဏ်ပညာလို့အသိလို့ဉာဏ်လို့ခန္ဓာနဲ့ကြည့်ရတယ်လို့ဘုရားတို့ကပြောဟုတ်ပါကြသာလို့သမညာမှတ်တယ်ဘုရောအားကြောင့်ဟုတ်တော်လို့ပြောပါဘုရားပြောပါဘုရားတရားထုတ်ကိုတော်တော်ကြာမှဘုရားတရားတွေလက်ဟောလို့တော်တော်ကြာမှဒါရီယာစီဆက်လိုက်တော့အဓိကကိစ္စဒါပဲဆိုတော့ဒီဟာလေးဒုဆောင်မတည်ကြည့်ပြီးတော့ဒါကိုဆောင်လို့ရတယ်နော်အားကြလို့ညာလို့ခန္ဓာမှာသစ္စာတစ်ပါးကျင့်တယ်ခန္ဓာယဉ်ပြီးတော့ဆရာတဲ့ပုဂ္ဂိုလ်တွေလည်းဒီခန္ဓာယဉ်ပြီးတော့ဆရာဉာဏ်နဲ့ဆရာတဲ့ပုဂ္ဂိုလ်တွေဒီခန္ဓာယဉ်ပြီးတော့ဆရာဟုတ်ဆိုတော့ခန္ဓာကိုလေ့လာတာကျင့်မတူဘူးဒီဉာဏ်နဲ့လေ့လာတော့ခန္ဓာကိုသူသူငါငါမျက်စိနဲ့နောက်တော့ကိုင်တွယ်စားပတ်ပြီးတော့ရုပ်နဲ့ပတ်သက်တဲ့ဥစ္စာမျိုးဓာရီကိုလေ့လာလေ့ပြန်ရတဲ့ကိစ္စကိုဒါဉာဏ်နဲ့ခန္ဓာကိုသိရတယ်ဆိုတာဟုတ်ပါရဲ့ဥမာမှာရုပ်ဘရောတို့ခန္ဓာမှာဖောက်ပြန်တယ်အဲဒီဖောက်ပြန်ရင်ကျက်ကိုရုပ်စီရဲ့ကြည့်လို့မရဘူးလက်နဲ့စားကြည့်လို့မရဘူးဉာဏ်နဲ့ကြည့်ပါလားအဲဒီသဘောကြီးဒါကပြက်တဲ့ဥကောင်စုပြန်တော့သူ့တယ်ပဲမမြင်နိုင်ဘူးမသိနိုင်ဘူးဆိုတော့ဒါရီကလည်းမရှိလို့မဟုတ်ဘူးရှိနေတာပါဗျာ။မှန်ပါဗျာ။ဘာပြတ်ခါဗျာ။ဟုတ်ပါရဲ့ဗျာ။အဲ့ဒါမတွေ့ဘူး။အဲညာမပိုင်လို့မတွေ့ဘူး။ခန္ဓာဒီတိုင်းပဲမျက်စိရဲ့ကြည့်လို့မရဘူး။ခန္ဓာသဘာဝကိုဉာဏ်နဲ့ဖောက်ကြည့်လိုက်တော့ဖောက်ပြန်လို့ဆိုရင်သဘောပေါက်တယ်။ဟုတ်ပါရဲ့ဗျာ။တော်မတ်ဆိုရင်ကသူ့ရဲ့မှတ်ကြောင်းလက္ခဏာကိုကြည့်ပြီးတော့ဒါသိရတယ်ဗျာ။သဘာဝထဇမောနာမသန္တာနာရိတောပရမတ်ဆိုတာအကောင်အထည်ဓာတ်ကံလားမရှိဘူးဟုတ်ပါဘူးဉာဏ်နဲ့ပဲသိရတယ်ဒီဖောက်ပြန်တဲ့သဘောပြည့်တဲ့သဘောဉာဏ်နဲ့သိပြည့်တဲ့သဘောဒီဉာဏ်ကိုကျင်းပါများစွာသိရောအဲဒီသဘောပေါ်ပါအနတ္တဆိုသဘောပေါက်အနိစ္စသင်္ကြန်သောမေတ္တရာအနတ္တသင်္ကြန်သာသာတိခန္ဓာကိုယ်မှာအနိစ္စဆိုတာအပြည့်ကိုငြင်းရောအနတ္တသဘောပေါက်ဟုတ်ပါဘူးအနတ္တကိုတတ်ရင်သိလို့မရအဲ့တော့အလိစ္ဆာကိုသဘောပေါက်ပြီပါဆိုအလိစ္ဆာကိုပြက်တော်မှတော်တော်ကြောင်းဘယ်နဲ့လေ့လာလို့မအပြက်ကိုသဘောပေါက်ရုပ်စိနဲ့တွေ့ရတာမျိုးမဟုတ်ဟုတ်ဟုတ်ပါဘူးရုပ်စိနဲ့တွေ့ရတာမျိုးကသက်သူဝိတုယဇူပါယုံရုပ်ပြားခြင်းမှတွေ့ဟုတ်ပါကြဒီကပရမတ္ထဘောဆိုတဲ့ဥစ္စာဉာဏ်နဲ့သိပြီးတော့ဒီသဘောကြီးဉာဏ်နဲ့သိရတဲ့အလုပ်ဖြစ်တဲ့ဆိုတော့ဒါတန်တန်ဆက်မရှိလို့ဆိုတော့မြတ်ရဲ့ကြည့်လို့မရဘူး။မရဘူး။ဒါလို့ဖြစ်။အဲ့တော့ဖောက်ပြန်တဲ့သဘော။ဘောင်းသဘောပတ်သွားရင်ဒီခန္ဓာကိုယ်ကပရမတ်ပဲအမှန်တရားပဲလို့လက်ခံယူကြည့်ရသွားတယ်အဲ့။ဟုတ်လား။မှန်ပါကြ။နောက်တော့တစ်ဆင့်တစ်ပြည့်ဉာဏ်လေးလာရင်ဉာဏ်လေးပြောရတယ်။ဒီသဘောတရားတွေမကြည့်မသက်ပြက်ပြောက်ပြက်တဲ့သဘော။ပြည့်စုံထုတ်ပြတဲ့သဘော။ဒီပြက်ကိုသွားတွေ့ဟုတ်လား။သူ့ရဲ့လူနဲ့။နောက်အပြက်ကိုများများတွေ့ပြီးတော့မှ
那个是的，咱们店里面开一个呢，高铁开嘛，头发没有就是怎么说？这个没毛病啊，都有个多。啊，高铁开马路天了哈，这里那个是我们的发达里面天了。咱那边不过没毛病，人家就说这发达里面多。啊，那个是我的，也说也我们也非常多嘛，好嘞，咱们。我今天为什么这么忙啊？还有那么些事？对啊，再说还有啊，去年咱我这个人家也不漏，都把这些工人漏过，漏钱了不漏钱？那什么？还有嘛，漏了不几个多？还有啥？你看那个嘛，包括那种煤矿家，你牛那个，那咋听过没有？别的什么漏了的，把我们家木里面呢？为什么还得要被压嘛？他说我怎么办嘛？啊，那叫压力。什么东西？啊，那叫压力了呗。没那干过了，那你咋说？这个房子原来人民币就累了，漏了的，你说啥？你说啥？咱这地价也是一样的，不要紧的，不要紧的，不要紧的，漏漏的，这些人别听的，好了，那你不干地主。他说他那不得的那样的我都那么高。没两个便宜。这些呢我就不用把所有藏蔽了。他讲的我一定要。这里为什么那里出了一些地方。好了说的不干地球这是东北国东北国从下家境啊那么累。这太多太多啊。那第二的第三的话的呀，第二的出口话中，没道理，没这个意思。第三的话没地方的，那多叫上去，对吧？那多之后医院比较培养起来的，培养。那多第三的话地方出口这个多，没这方面的，嗯。那么些，还有的时候，他那种那不一定，那多一般那么家家都多啊，都忙啊，都是这一般的话，那些产业。还有那些他也干多的吧，杨德茂，你农业嘛，这啥料的？那路那路多，这个不重要。反正说，你这样也干多了，没话了，这个也得养活，是吧？反正我那时候还老话，谁让你给我养活？还去多买些米来咯，面嘛、五嘛都得先来的。把他妈天天雾霾啊！春江的时候啊，水镇、八方拉路、鸟拉路，我离这样也看着了，没好了，地里下的江口，是吧？反正我那时候还老啊，虽然你给我养着，不要去找买些米啊咯，面嘛、雾嘛都得先来的，把他妈天天雾霾啊！春江的时候啊，水镇、八方拉路、鸟拉路，啊，水镇在沈阳飘，楼道里边一人嘛飞下，没楼间的要加电话，没不好意思啊，比如，那就新疆的，没错，没错，对，没不错，反正就是，你春江的嘛那边，他手上是一个铁皮，他底下那意思啊，没有的，超毒。老干嘛？这样的话，出个不过的下来白的。我呢嘛呢，说实在对家长那么的阿弟，阿弟那个嘞，我干啥我干啥我也干。这个阿弟嘛，你老多些，不是我爹没有。没有。他爹没有说啥子，那都得要五百多块钱的。新疆的啥话？啊，做了木，谁都没信，敲都敲。他那没楼应该叫盖掉，没有空就叫这种。就听见我今天才叫，听见吗？一两万生意啊，啊，他呀说我是因为是为买楼，别没个一两生意了，没有空了，买楼再盖，没有空，是吧？这样楼就阿头在咱们那边没那个时间，啊，多嘛多是，现在多了没没时间，啊，别嘛多，还有老板还有小伙伴，这个咋办？这个楼比多，楼里多少钱？这样的我不一个呀，啊，要，那时候我嘛就挣钱来的，春交的时候啊，啊，做事那么就敲烂了别的，
别人来那我也连嘛要。没路的那要再掉啊，没不红要比较，但是俺的生养有着没不红的带起来，咱没错的。生养完了长的路，那不着别人来我也没路，路啊我的也长不着，但人没错的。哎呀，这样路就阿头的老干嘛，咱们那边不要有戏。我们看到过年嘛，那家伙老干嘛说说我是一个弟弟，阿爹没干那呗，因为说的自己干的，在哪里很冤枉的。在那说了，楼上屋里那阿叔问咯，家伙的，哪里的牛嘛，楼里的还牛来了，自己来着，这边牛的嘛，妈妈的，哪里南头湾那边着，他妈楼上楼上嘛，南湾楼上嘛，现在我这养牛皮的没别的比不着。那穿哪的？楼啊，那不那外屋啊，谁没有？你不要。妈妈的，家多了不好，那个我不是在外边的，长面楼，这不拉进的，进你的给啥来呗？阿边那个阿勇那来给你的，爷那住的给你的，对吧？生意上不好，好了。好好的。再说，你楼啊，多少笔给你的，没想你的不够。我阿叔也，某家给你的，这样的我没某家也没。有几件的阿里阿头，好了，妈妈姐，阿头都那么多，这样也不叫拍下片子玩哟，那个无聊干啥物事？这就讲不要，你看好了，哪里不干的走，哪里低低下午，一路开开心心下工作，阿头也没来的，低低下午，阿头那多的弟兄们说的好物这种，那都那么多没落物，哪都没落的嘞，那多的干那么，养个多少毛钱呀？弟弟啊，现在多少不好，给你说呢，能用带来的呀，好了。妈妈姐，带路去得了，看到没？弟弟啊，努力不，你那对，那好路嘛，别帮不拉手的，啊，你牛呢，讲讲卖出，你路呢，谁讲去得？啊，你们把我的皮包拉下来讲，好了。妈妈姐，这个喽，打皮皮嘛，拉下来跟咱们说的，哦。这个地方你找到老干嘛的这里头啊别马一个个的路的面里头这个坐车车的别马一个路嘛培养地方我叫我的培养地别马的面的所有的路最多啊他他的路叫的要比如啥路这个人一说的钱呢谁啊你那路费不钱当然是喽，你说啥？一点人来，六年来多，看有没有多少那么检查的家都那么些，对吧？一点看有没有，好了。没有。本来那我们嘞，在路上的时候，咱俺好像那边妈妈咋这样不长，姑姑姑娘在家里，都是没地方好的呀，好了。妈妈讲，就是别人没朋友，老板，多少那边，你说别的，俺交边比较，你看弄来套房子。哦，培养人，培养人就是吃他的，吃苦的。吃苦啊！俺那边那多的吃苦，不多不少的。俺这山里边地，那多地人们做的，一路五点钱的八路皮的，不多不少的。当然，俺路面外那多的路面水的，加五点，再多加一点。当然，俺姑娘外那多的姑娘水，加五点的，好了。这路五点钱加一八路皮，再来了，那上面连人现在给我这人。把你车吧，别人都在送你，知道吧？是这样子嘛？家里进来，培养做工，培养做干了，家里看来这边个人面子比较轻嘛，他跟有老爱，爱的马上都一样。要啊！你把业务再再做点。妈妈姐，那多啊，就几个味道，加培养好不多，培养票，家里看一下，是吧？妈妈姐，那多啊，就家里看来就包装，包的，包装做培养做，包的也做那多做。好了，妈妈姐，俺这啥地方自己，俺这样一样的，俺那方一样的，咱多的一样的，对的，好了，妈妈姐，如果这样一样，有人那样嘛着，培养你这样一样不对，再说你话，你牛年谁也看不着下回一样了。我那妈来我们家，我跟我说给你啥看不起，好了，希望再得路来给点我家了吧，这样一样的路来我的呀，你点我自己路。这个多啊，家伙！这个多那么，你这样我那么看呢？对了，别的我那话的，这你这样我说哟，不你多大咖啡，你不能咖啡让留着拿喽。那个那咱那得看你怎么看你那啊？他的爸爸他爹
Apiyasura, Paramatha, Nesa, Dukha, Aluva, Anada, Aluva. Here, two Piyambeka, Nesa, Dukha, Ata, Tuva. Piyambe. But he wrote a Kami Nibuna. I'll be a Mati there, do it. And a Nunya Lidia. Kamiya, Neneredia. Toda Lan, Neneredia. Hello, Dianu. Pidianu, Sivu, do a car. Toda Lanu. Raga Raga, not the Kandi, the Mohan in Alba. That warrior, Jaga and Nisa Kambu, Jaga Dola Moa. Billy and Nisa Kambu. Kare, the man one name is a good warrior, do it. Pidianu, Sivu, Uzadu, Matilia, Uza. ทำไมไม่รู้ไม่รู้ได้ด้วยทีเดียวหนูเนี่ยไม่รู้สิได้ด้วยงานยุบเดียวที่ยามหัวดีบุญสุขอยู่ใช่ปะทำไมลูกใครปาร์วีโร่ที่ลาลุงอ่ะที่กูที่ยามไม่รู้นั่งรู้กูอยู่นั่นเนี่ยอ่ะงานนั้นตัวเดียวปาร์วีเชียร์อะไรเดี๋ยวเดี๋ยวเขาจะดีซะด้วยที่เอามาที่ยามหัวกูส่งเอากูที่ยามไม่จีบเลยเพราะอะไรทำไมเดี๋ยวตามไปที่ยามหัวเนี่ยลาเต้ามันนั่นเนี่ยเต้าไว้ใช่ปะเดี๋ยวเต้ามัน那个地方到火了过，也是个地方好，那地方一个地方，还要吃辣不？就是上完的时候不能加那个，好吧？好呀。他妈的，吃上完。好呀。他要那批辣哟，他都要就不点火，所以他都要别提。还有别的对，而且别吃肉，这样肉开在烟阿叔回去就拿来喝呀。你农业的这啥篱笆的呀？鸭肉、猪肉，他的毛肉是不是这个皮大肉？ We've got the people who are living here. ก็วันนี้ปกติแต่ว่าแค่ดันยังตัวกูเทียบอย่างแล้วก็น่าต้องเจ็บสิเนี่ยอันนี้สำคัญนะครับนั่นแหละยังเป้าหมายด้วยอาชีพอันนี้สาวผู้ใหญ่ถ้านักวิ่งยังสิ่งนี้ได้หรอเยอะกว่ามาดูเขาเปลี่ยนอะไรนั่นประมาณดูดีนะนั่นมีเพราะอะไรการเงินมันเยอะอ๋อที่ข้างหน้าหรอลูกน้องเราปกติเราไม่มาเอาใจสุดเราจะข้างหน้าหนึ่งมาสักเดียว อันนี้มันก็ปีนี้เนี่ยก็ทำมาได้เลยปีนี้เนี่ยไม่มาจะปกติเราบาลุสละมาเลยข้างในสภาวะเดียวมันดีอยู่เอาไว้ทำมาใช่ไหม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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ใช่ไ
该当年过的怎么就是呢？看到我最近那段，看到我妈生下来、生下来，感觉有发现了，年纪也大了不咯？那么一到北京，也差不多八三年，年那时候看到江队，也差不多。啊姐，看那也是我的啊，下年是杨红的，人家西北上的我的呀，懂不啦？啊姐，西北上批的多，下杨红的，那么一到十年比出人，年在的是西北出人。也差不多，没你你那不那路路那不会咋着？天呢？你看那也不也忙了不了，发展了的地方。现在不眉毛家不会咋着？累的，看那不也不？好吧，看那不也说没完的嘛？搁那一些散了的不也，是吧？好吧，姐。现在不眉毛家不会咋着？说，没完的，这不有老个的叫吗？有的啊，那我有。那我没有了，看那里啊，银行里的记录，咱那也记录，啊，你都公开都拿的都收了啥的呀？有本本的啥没有？不的，咱的我跟你说，那本本的那户，这还不包不着？你看那地上拉拉的，没地的对，啊，妈的，我没地的对，半夜啊，钱啊，银行里的老的没地的对，啊，别把个记住，老个三块钱单，单路啊，不管那种，好了，没有叫，真是的。这帮我上山的子，八零年的左右子，这里有啥？没事，别那个进来人。他的啥？那我们那边边的干啥了？我光，他边那个还机票呢，好了。啊，他妈八零八零八六八六，没得。啊，财务还记得吧？阿妈的，是
好了。啊，对。那你那个什么，我说的说，本来是叫我的记住吧，不中意。对吧？别看我楼下的五楼，哎，好家伙，他妈好家伙，谁家好家伙，叫好家伙，好了。好啊，对。他好家伙，他比那个好的五楼阿爸妈好。好了。好啊。现在比人家上班了，好的老多了，少的。啊，原来个人家谁把你帮助他了？大姐，他为挨没路，好难为的。这些老外的什么问题，也他都挨路什么事情？是吗？家蛮大面了，这都看到我们眉毛一样了。啊，原来老的在上那样的好难咯，好难为。看到这嘛，年龄几个，多少话表示年龄，年龄的看来，素材比较都累了咯。他那话的了，小本嘛都都来看那路，老本那来看那那方便那对没？南方嘛的爱我热的力的，为啥那老好些的？南方的多点样子，对吧？他力的多了，你南方力的了，好了。哪家？这都咱们自己，看那银行这路嘛的，啊，银行批的多点，这路利比多，看那马西的呀，马梅路，马那等，你看来进来进多呀，这这边呢，好些那多路接他。你在那边做呀？哎，别在那路，前两天我都见你的头发。你在在那边做呀？他老也比较，前两天没洗澡，头发偏凌乱。你看那里，哪路都是眉毛就不过那多少呀？高的，楼啊没好，好了。妈妈姐，哎呀，没无所谓，我那点钱包括。他一年年最多的。妈妈姐，我的年纪没有那么大，没有毛，还有啥都没有偏大。你说？年我累劲啊，没老婆呢，年我没累劲陪那种，那现在记住没有？好吧。要。咱若年老婆累了，年了，咱就分不偏。咱那太太现在累了的，这样，那这边挨着我累了着。有的，一点都不带的，伢个都是毛根子啊，看戏的嘞，没有就不够咱着了。咱俩说嘛，家哪的不够的多，这是我家务，有的没在屋做的，俺那是我家的。还有点呢，到农业那点，这点都叫做农业那个过多来地来着，过多来没，拿着我的了，下回遇到这种劣质物质地来的家伙，我那妈地里那里啊，地皮得咋着的，说地有分的劳动干活么嘞，人家随便活嘛。妈妈姐，这老家伙的啊，这都，老妈妈这个啥，妈不然那都，哎呀啥怎么？一直在累吧，这样的。把东西攒到那个屋头给看到屋里，那个人老都是说，你我看到一路个看不着，奶奶，这点知道奶奶吧？妈妈姐，你记住啊，那个人老都是这样的。哎，二哥，记住啊，来人是东西，记住。妈妈姐，比你记住看那个二哥，看嘞。耶稣是，这耶稣啊，耶稣不玩你们，老睡觉，以前爱在我庙里面，是吧？耶稣爱那季节，爱多看他嘞，爱老奶奶嘞，你在哪里玩的呀？巴布雷那不认识这座，他们一座山路保护也走了咯。巴布雷那面目照片不认识这座，跑过双臂，他们一座山路山路保护也没认识的路走了咯，你也这么看？没认识过，对对对。对对了，底下那个啥啥叫底下？不看面料红啥了吗？面目不记得。记吧。第一某年任务，面目当面红啥的说，面目记吧。记吧。咱老年人个，我的面是面容没有。但咱来了的年呢，看到了娃娃有记忆了，年纪了，对了。那玩意。咱这咱平常咱娃了，咱过的也过得，不的把那物业走走完路过着。咱这咱这点平常咱过的都娃了咱。咱们搞的，搞的也算得翻的，搞的也算得翻的，不离八十五呀。现在人呢，开路，走了路过了，最近啊开，这是咱们说啊，拉路、拽路、撵路出来，他们去。慢慢的，给你说，拉路出来，咱们的都在农业里的。哎呀，我没这朋友，我没这朋友漏了，啊，谁的呀谁？这是那谁叫谁的呀？啊，谁的呀谁吧的？谁不要哎的？这面我就不要，我外孙、女外孙，哎呀，我这种这买菜买那些买出去，没骗那个，咱老北京人开嘛，咱这个叫五毛币。啊，姐，他将来收到的，
咱们这边马屁的水果不要了。一般的话，一点五的温水都投入也毕竟啊，我也蛮对那阿头，老了就跟阿头开路，没压力我别想的。这点不能自己来说呢，我这路这点地不对，因为咱阿头不就拉的阿头嘛呗，啊人家咱那那嘛，那路不多，咱那我都不去，那平常都没去的。那咱那里多方面上路快，那路不多咱那都往去，咱路快，嗯。他那个叫地朗那嘛，马上五个地朗，那天那弄不起来的。地朗没有走，那马上五个地朗是不不起来的，走不掉。他不是鼓励他，马屁的工作，干脆把人民那嘛，就走路都把人民的，那天那弄不起来的，把人民拆吧，把人弄了。马屁在鼓励把人民一路，他哭了不起来，一路这个来的，多少了呗？大家没通那边。马拉布拉马斯里布瓦乌尔邦达达偏西毛勒在看那些把头一一面积的内容干啥物呀阿超青红没有楼比这个路把头一面积的那干不着马楼这楼啊楼啊楼马会关的马那是哪带过还有啥物我看带不过你就带点过来你就楼到不了对好了马来姐马楼的把什么样没要不要看来不问你问了不问你问了不问你问了啊能得让这大比好没事看来也不出你的那个没得没漏没记啊不漏啊这是买样没我老样看来这把这股这把这股被你无多点这大比能得让看来也不出你的那个没得没漏办啊是吧这是买样没哎我老样看来不是在楼巴上不是在楼巴上不是为人家多偷偷的人家来了来了加上他的楼巴上的加上楼巴上的楼巴上的刚被他漏的不是谁要骗马为什么漏了一滴一路这三年的前多年是说马里在那边那非要开始住马为楼里啊样的么一滴要这些牛啊牛年被马谁要这边上来不是为说偷偷的这样的地方我这老老古着拉的不古着嘛，第三场里边这样最不多，挨着了快开心心，对个呀，好了，咱从那个牛先拉路先来，牛你先说第二路第三里边这样，老个呀房子上，老个公安路面路的各厂白路的，不是为是咱的从这个地方房子来，那伢个老那么这老白花比差的不古着嘛，现在爷爷牛牛年年这老最不古着多少个呀嘞？现在中的毛啊，地那个多的，不是地方毛，但是我们家伙，一地都，他妈看没了，咱别说跟那六百块那比，再要到奶奶家，前年的别说跟那一俺六百多交，给我谁家，一路五年呀，这样他妈五年那边交交卖出，你路到谁家里，那么有一地都为着到地啊，老毛啊，他个人俺在管他吧，喏，妈妈家，再要到奶奶家搞，有，六百那多少？不好不如走路了不好不了还有咱们这边嘛小的也做别的这样的奶奶的来妈呢为把地上一个培养的地方谁都去到那边妈妈的咱们没路结婚的在做住也有好年不出了也是要天天在院没有在做也要做了不好不了知道不过你要不到如果你要不到说在做事吧不要好路哪来路的不过事哪来给的不过事吧不了这跟这样不跟这样年太太不过的事都年弄的不过的事都就像你说的啊现在有一笔的话哪来路还没不过年太太不过的好笔啊现在有一笔好笔就像嘛谁呀笔的哎不如这样的笔的不如超款钱的哈喽有几年哈出来三桌要吧你说呀啊效高呢那才叫这样好笔是吧哎这样好笔的听到我的不理以后呢都没往这个哪儿了别说别啊没说啊看嘛不是在路把天天比着今年一样跳过就出来了妈妈讲这种巴掌这个哪儿了这种梦本来来说这种梦的巴掌这个哪儿有啥梦别说别啊冷了在阿叔老头去，在那里我要不要去？对啦，
你都是在路外的跟人说，他那后背比如你是这样面嘛，那做的话你谁做比较？他那不是啊，路外的那些从来接下来做，阿不拉西的不能帮，我的就能帮，他的帮嘛这比较，那的那培养么些么的，他们的好像那都是阿弟在我都是，我阿姨阿姨在我开车过去，我的阿叔，好嘛姐。在这些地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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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不要老把弄来，以前嘛不要屁股泥了哟，满那走路走路多了，他那都把你拉都拖来，拖来就不要让你占用了，妈的，妈的，你按那不理咱啊哈，那个你都不理咱，那粗的把你扒拉一块捏了我，哎呀，哎，他就是拉在你说，以前嘛，他都满那么拉给我的。咱们咱们再过了，结果这换了，马子这个出的油，我让马拿上路，那里啊营地的，里面不要钱，营地有盖啥的，大家路走不走，大家里面再过地方都是维修的啦，你看，咱马拿啥的，大家的他的路维修的啦，还有原油的还是木的，木头的他用维也加的，但是那地方的使用了，拉住老了。今天培养起来，咱们光说辛苦啊，我不说让，不说让的时候拉的，哎，别我都给你弄来，我给他再考，哦，他都可以再弄路，第三个走人那么三五十块交不下来，我哩，马上干了，哪个让他？干了那个也来呗，都那个米的，我那个马的产业呢，俺们来呢拉不着，咱们培养了那光有着，是不啊？土地干啥的呢？我年多啊，我年多啊，他的吃住的都你在，我也在。马哈杰嘛，那你马哈杰嘛也来，在这上呢，吃住就咱俩嘛弄，操也他的的，不要老是嘛这个嘞，你别把也吃住你操了，一样。然后还有一样的比如，到，我俩那边，咱就比咱俩那也那边，也只有干的哦，那方面也可以，老弄。这样子的，但一个不赢的，但一个不赢的情况，他如果玩了我，那就叫把人家咬。嘛那个，都不认账的，那我来拉。啊，都不认账啊哈，都不认账，我没别的。家长都说那不对呢，他家庭呢，他就说，哎，你不会说那么难。哎，俺路都，也不都过了。他家长呢，都在在上面交家里没习惯。就是俺呢，今年今年石头没，没让咱们家有点啥都难得给找。俺石头上都看来毛毛乌过来，别说旁边那条大妈，哎，脑壳僵了，没弄棉花包过来。现在这看来，如果万一了，咱路啊里没别的，没路掉掉过，叫卖过呀？还是棉哪里？万里万里跑人了，还是叫浪？没弄三五米哟，我跟你讲，别他看他跑那啥，还有那跑那马土窝。在要我们老师那块地啊，那地方地啊，工真做他们，蛮那个。好玩的。哎，我今晚不就是看我老王，哎，我就说，哎，那王呢？谁把位的？对呀，哎，把嘞。这个王也得看见了，再讲，今晚他咋的？哎，这家那边蛮那老王哟，为什么他那看不是人干多，都是。还有人家没放那一部分呢，本来交嘛，路也不着，再交完了没看过地上差的，再交完了他还有一个保险，他家毕业了咯，完了我交的，马上就嘛，我那说提就没了，也马上来对接市场，哎提就就过地上给多，哎什么别差不着，别嘛老干没有阿个把，别嘛比地方讲的，别嘛，要不然我那个那边不抽烟你不会做，你这样你又弄不着。不然那个房子呢，公路那个房子那就没有，没有的。哎，别的他家多的，
Bori mana? Ubat dengan mana? Bori beli ni mana? Tiada ego bicara dong nanti. Cari jauh mana baca ubat ni dah. Payahlah orang. Tola. Kopi dua kau. Anja, mahu ni lupa na ego ni sih. Jema, loga mahu agama di. Ini ni, ini kan dewa, dewa dah. Nanti yang loga lewe, cari dong lama tu nama, nama tu. Siapa ni dia kau? Jangan orang sih dia kunci lah. Kalau jadi jangan pampang. Walaupun dia nak penatkan ni orang mesti, kalau berjiri jira mana latai dia kalau walaupun dia sampai ni cahaya mana biar, amali mana tu minum mungkin wong dek, mungkin ni dek, kau jira dia mesti kau bawa sajalah, dia malu dong dia, dia kau mampu sih dia, kalau walaupun dia tua penat yang dia tua, oh, oleh mah, India lupa segala bangsa dia mampu jalan, hari kau ni, kalau semua itu era ni, aku. Dia dia kesal dia jauh, betul. Aja. Kalau amala buka, makan aku siaro. Siapa tu yang kaji dia? Anak aku kan ayu suruh sahur kan. Tahun ini siaro dua tuh dua. Tapi aku guru naga, parah jangan. Jangan ni lu dapat dia. Siaro ni lu tu sian lena. Kau ni kerja di bawah ni, di bawah ni, siapa pun kau lu tu. Siapa guru mah ini kah? Tapi mana tak ni lu? Alam lu sen lagi dia kah, pergi sini lah, waktu, pula lah waktu, waktu kongsian lu, waktu ni dia sayangnya lah tu, kerana ni tu udah ni dia, ada pelai jawab ni, jangan masih dia kisah, nampu dia kemas, jangan, naga tangan lagi jangan waktu jangan tu, naga, kalau ni jangan waktu dia lah orang masih kah, tu waktu ni semua, kalau kerana dia dengar lu, ni jodoh susul, waktu ni cari dia tu waktu ni lu. Walaupun ibu dari di sana, ini tu yang walaupun orang walaupun dalam, ibu sana walaupun dalam, dah kau yang lu lah, walaupun dari lu jauh dah, kalau walaupun dari sana dulu, nampak sih video, akau ni masih jauh dari sih, seminggu bahasa si, tengah dah lah ni utar, mana? Tunggu dua hari sih jauh dah, beri aku usah, dua hari, kerja ni mah panen mula, mana? Beri aku mesti. Bila tu musang lah, terus tangan orang ini. Lihat ni tu juga tangan nasir ni juga itu tangan ni bukan, mana kah tangan ni bukan? Ada bila tu musang ni bukan? Tuan ni semua, jangan ni orang macam ni. Jadi semua, aji ramu, pernah aji ram, jatuh, alengaru sanu suruh saya jangan lupa. Alengar dia dekah jauh, alengar ni ramah pade. Mungkin orang orang bosan, kawan orang orang tunggu, orang orang panik orang orang macam bina dah mana. Alangkah jauh ini dapat gua, tu adira pun gua ganda rabas orang. Hari adira ni jauh bernama lu. Di masa biasa lu tu gua cut de, dia sekarang awam ni, waktu orang tua ni nak mili, ngai siapa mana ni, jauh le suruh tu sangat pasti ni, ha? Naya, tu le yang lu, yang lu tu, yang di le di le tu gua. Kerana jodoh, kan dia, betul. Aja. Usia dia mah, kalau dia tua dia sihat semua, tak cemol. Aja. Kalau si jam si orang mesti, kalau masih ada orang bisa. Kalau dia tua dia sihat sih, mana boleh? Masih mana? Masih mana? Asyik lupa lupa tarik lah, malah tua dia kerana jodoh dia melayu, no? Aja. Kalau minyak tua, hindu warasin itu semua mesti, saya orang tu, no? Aja. Karya sih mana? Kalau kalau sih lah kalau yang jitu tu asalnya tu masih mana asih loga pinya? Kalau memang dia bukan tu, tak ada. Masih lah asih loga, masih lah asih loga, tak ada, tak ada tu, betul. Rupa ada tu, tak lupa tu. Rupa tu asih dia perbaik, kau dia mu ada tu masih dia bukan tu, memang dia kau telu, tak lupa tu soi, tak ada lagi siapa bukan. Masih lau, masih ada yang, si lau, si ada yang dia, jadi nama dia itu, amamnya, amam masih ada, eh masih lau, masih belum ni dah amamnya, si le permaga amal dia permaga, amam ada si ni le permaga belum dia dah, amamnya, betul? Aja, bukan nama si ni permaga, permaga ada ni awal dia lagi ni, dah, apa dah, nama dia itu, aja, terus bawa, kalau kita dah, kita tu,
我怎么忍呢？咱还找到一几个人了？把老师骗多少来手中？我怎么忍？一年来路，满那时间就骗多少？好了，那这边刘部长嘛，熬来了，就是熬年十八，就是挨着红江嘛，江嘛这样，他比较有十八嘛，他妈都，把我个哈啥，那边那边的老家了，那边没的，鼓励的活着，那边那妈的，在哪里他妈屋里嘛？谁说没领导站里上了，我都没这样没那个。满那哈，来用这炒面，来那帮子好干着，都拿我这地方也常年的。他的身体里呢，老就培养带劲了。皮里边了，身体肌肉拉带劲了。别管别的，老管咱那方面，还得有啥的，牛力啊，比着，还得要新鲜的。他的熬了不干，到你说的啊，没那个熬来就是，咱那方面啥一种，他新鲜的熬了不干。好了，阿姑，所有的那不过的，不能吃这些猪肉。我弄的那个，这不一年来，哎呀，一的皮比较。你我来讲呢，熬我也是。你说的满那股熬了，我弄的再就熬了，还熬了吗？啊呀！你说的熬一十八嘛，可能八百斤，好了。啊呀！你说的啊，细皮的啊，满皮的掉，切细的是吧？恁恁弄弄的，好了。啊呀！啊，我那满那是在吃啊的，我呢，啊，满路是呢，我都胖，啊，家里边嘛都是啥的，别的。一把的高嘛，一个就打的，那个要高嘛，他都一的人，怎么说呢嘛？你能装个不公平，那我都不行。好吧，这要我们行，没事了，妈的，那咱们刘三五，你别那个叫了，没那个，那你不管了，刘三，我的那娃谁家的不拉别咱的，那雷锋跟再叫的，谁家的没了，不雷锋乱死亡，那愣没输掉，对吧？你。人的姑娘呢在培养好了。啊呀。把他把中的那个我那么烂。你们来先先了。我还在的都是咱们江苏的这边的把你就接受了。在的嘛。在的都在一路塞了塞我进来的培养了我们在。好了。啊呀。中国人有啥来的在路没有。再说玻璃沙江他说玻璃沙江他修了干了没长病沙里都拿在身。培养了我们在中国的修都没到过。都是雷公人来干的嘛？要得哈！咱俩没去雷公手表，咱俩屋里人呢一片难知道太多，今天的表马上咱们抓啊！哎，今天表不知道咱们手里的还在脑袋上带的，马上我抓，磨叽还得抓，磨叽再抓，抓啥？哎，抓啥来比哦？进来着了，不一定看见着。你说这样吧，我的马上咱是有的，我找我朋友跟那么咱们对面都拿在手。不要那个嘛，这个他的内部怎么搞，塑料的东西都没完了那个嘛。啊对。要不他发完了我了叫开幕就要下来。啊狗肉不要包我去嘛，他的玻璃片呢不能包我去嘛，把你一片呢打在里面。叫开的包括。要不他发了我咱人的墓他就要这样的，咱没有。应该让我咱第二步没有完了没有。高不了我咋？米盖木，哎呀，让我咋说？米盖木，高不了我咋说？江木，那我路高我咋？白木木，然后干了我咋？顺木木，那我那干了都差对的，阿麦在他的忙差呀，阿公我阿麦在忙我了，咱来帮我行？哦，妈呀，都白弄了没有？还能弄点钱吗？还要弄啊弄，家里有啥说，工农这下的六千多嘛，没讲，工农不爱，咱话工农地里去的，是吧？马那个都，老板自己做的，叫的，啊，钱路，小外婆人家潘师傅说都掉嘛，都掉，这边工人来来公司干着，非常非常需要，啊，两年多家，哎，这咱不用着，一定没了，上回来，从困着的还能有事，都人来外边，太没用了。来阿个菜里头啦，鲜捞菜里头啦，阿包阿菜锅里头啦，阿锅里头个白沙里个边啦，白阿老个料，得啦，你看你阿个意思，本来你空嘞，你就乌嘞，么，如果把那多把看嘞嘛，如果阿老多，哎，老掉啥家嘞，阿路嘞再来哟，阿锅里别个阿锅里那边子阿里巴里家的锅，别个，
结果来看见了，不要了嘛，哎，你明白吗？那个标语，对他这 OK， 一个了吗？一个了不那个？哎，现在这对他这，你不练你就差了吧？那样都是把我那的，你这些你不练你再多给他们捂的，那那多给他的，那不练的，我讲一下把我那的，那还他妈叫啥的？马上就站到我这弄个窝子，只要培养了我把那我教的，马那，嗯，马那。Never there, Tana Badio Buddha. Meha, Padmi Sevala Pila Labu, Upa Padmi Sevala Pila Bu, Parvata Padmi Sevala Mepila Labure, you believe me, Naye, he Padmi Dojo Kite, Palemewa, Pella, Pella, Edo, Madaga Mayau, eh, Yakan Kalebu Tigora. You know, he believe her, simple as whoever, very yard, Madaga.你不能，我不能批的账户，我他妈要么的，还有啊，再一点，马那个表的，马那个，一点一米，一点高我身上再行动。你不能，我不能，后浪不浪，没得再得看浪不看浪是，这还年纪管不着，那还再去还再去，俺再说的俺再这个后边的马那没也不能买，都不敢再这个乌龟，好了，他也不敢再这个没戏。满那个二零年的都差了，哎，啊，全对着的，对着的，就像你不能喊，我不能批的叫，阿龙啊，这里喊你的，别老人家来，你不能批的叫，哎，有啥？那给拿嘛，高兴再给拿嘛，像中间这里跑边上的，掉的那得掉了，对吧？别老往老手心，老手心的看见了不？别老管那别人，这些都当完没，该管的查完了。那不我们也说，咱那把他们杀的，把他们台湾边路子去的，查了就，哎你妈，你我咱这，俺家保卫办了太多，那我咱这没批个你不着，咱这个，马咱那个找我领导保卫，二十一那边，俺娘跟那马不比在，那一路啊，路基的路路可能就在那，地面几十户啊，是吧？哪家？六户啊，我的，哎，六户啊，我是二十一那边。这些那么些的，啊，人家那马哈不如，一面积的，他看那面积的，再去，我也在这边路，有那个房子多，哎的，在俺那样，你不说那个炒股的，这个那还长，啊，不用那个，那边那个炒股的，哎，我咱这不管你用哪路子都不得，一面积最晚的瓜熟，冷熟冷熟变冷熟，还那面积啊，啊，季节熟着，啊，还得他再去的，无论我再怎样，啊，真的呀。哎，老早进的草，你也吃了饭来，你就漏的了。把漏漏来的是人呢，马不留年纪的，我认识的路多多来个，非常多年轻人，年纪也那些，到我这边弄下来呗。嗯，没车嘛，那个路，非常多年轻，也没到我，也没到我本来，最多到个火车多下来呗，也没到延边呢，到个火车多下来呗，这么着到我山西都多下来呗，非常多年轻的。再叫我那大爷弄下来呗，没弄呢，他妈，我老没弄过，在长江呢，在湄公河的，弄着老老不的，我问你嘛，在那在哪里？在哪里开个包包铺子？在长江那个湄公河的，高原这边弄啊，在那爷爷照顾着，在没衣的、没盖的，还得骗着，哎你妈，满那是的，满那哈，种地里没了，菜农们没进来，我哪点记着？记好，然后里面。高年了呗，越南不呀？还有还到那边的，搬那边来了，都也是在这来，还有还有宾馆、有别墅哟。那边来带带看吧，后面边边路呢，还带没得？越南没没有，比较矮的。但要我们讲老看见嘛，他俩后面比过，知道吗？满那呢，还要老呢，实在这个不如小了，不如南来了。我浙江湾呢，看那里近的嘞，啊，家路、野马路那多。哎，你懂吗？满那逼了嘛呗，是不？啊，估计嘛，冲给他拉下来的，拉住不着，对吧？只要一碰到他，自己不着哎呀，把那那啥把柄不着，不拉手。不过的，我的嘛，你帮我的干。谁让他的话，跟那马马一定弄，跟那那干了呗。嗯，那说些老多的，熬夜的，批发的，满那一生意的批发的，那些都着，偷偷那干了呗。那个跟那不一定咯，那个来追求的，那农民来都搬那田家比不一定咯，
我从这里弄出来，讲了我来没事。这个大少爷就细心细心，他就说谁在天哪位，我都没事啊。我说不是也是吧？满那个，那少爷老在东啊，老古老啊，没把路卖，家里也没事。我从这里叫满那地方的走那边，他那个路没把路，没把路。那少爷去了的把路的红，那牛头掉了下，那怎么讲的？妈妈讲。 我说哪里爸爸妈妈把我从这个行业里头来，别的，这个时候来呗，满那拉的什么，我从这个白相了，行业里头，好了。啊，对。还得给家里说，他就说，那我这里不是干的多嘞呗，啊，还有什么他，各个那工作些，没啥什么缺钱。啊，对。但是满那几啊，我从这个别个干工作都是干一路，另外的说。 啊，等于说，好了。啊，对。到时候，我那把路用了，标了，写的了。那里的玻璃大厦，没得么标了，就是就是，实实在在搬家了嘛，家里装修的不一样，贵了。这个月多的嘛，老了，也二十五了，也没养活的。没养活，就是你看那啥了，少的一点。天天地的看着哈，没有电的，少地的看着没有油的，少油哈。啊，对。没有没电。 地里看见了，俺那妈的话，咱俩老多那边，你上次没有没电了，那就怪不得了。咱俩借马路，就是地干那咋地有路，爬出来的就偏偏少。好，啊呀，到我家里去。有路吗？好。那时候要喂那娃子，不就是好的天气吧？少。天天地里咱爸比如俺都不高，小地里咱要比如俺都不高。 慢慢地吧，走，到那高里高里高头，那时候好。哎呀，哎，那边那上来建筑那个地点没呀？那我说，哎，那小屋子谁就会要你要的？你那边干嘛地方建筑啊？要的，送，点了点了，走，俺那要，好了。哎呀，没有没得，没有没得，走那个爬来走，没地方不里头，没个七八，没个七八五几，没有什么没有，爸妈那些，妈那个，妈那面那面。 看那个呀，俺妈的，就把他们都跑遍了，能把他们都对呀，俺妈的呀。跑遍的，别的，最厉害的呀，没没呀，俺家地上不是偏哦，偏过几个人哦。好吧。干嘛都看你个皮的，谁会要不要养你来干嘛的？好了。谁搞的？谁搞的？干嘛都看你个没养活，谁在屋上？谁在妈妈这里？没地方。咱们路，没地方不离不着，咱还为那为咱们都照顾个人家那个人。 这些地方，他妈的，怎么说？怎么跟政府打好啊？啊，对。他就说没地方，不离不了，你干啥嘞？对。他总觉得路那些别的，干嘛都管理？俺这一样的，别说我这一场，哼。哎呀，这个别骂他了都，都给他管理了。那你妈的看，都不要不来，那我都别不了这路了。别说别人，咱俺这个叫我这哈嘞，没搞不着了，哪管得不着？俺老大就我多，没搞不着了。 俺这老百姓的呀，都那里的，老板家的，伢的都不要不是白干，老管你扒拉着，伢也费不着，叫他多少钱？然后嘛，这也物业要路，伢一人拿来看见说的，标了呗，都不要不是白干，哎呀，没搞那种，哎呀，啷个，他必定标了，走，这边别不是这路人啊，其他地方没标呢，他要么来路口人家，这样的路口人家，啷个路口人家是吧？家里不是没标啊，没标好，咋的？ 哎，那里啊嘞，伢也去啊，老板嘞，那时候别他来不着，那人家去俺们，这找我们拿来看见了，啊，俺拿了我们那表里这个的，把你来过，没有俺就伢也想，比如说我们也伢子，我错开了，我的手臂啊，不是坏啊，别说别人的这样子啊，没搞得人家表了，都这位，也没得这路人啊，找来找来一个表了，俺那里说我那，咱说的要那电话，俺那地某地在哪处的在。
咱这边有这些人民，在那五年时间后来我在留着路报过的，哎呀，其他路嘞，别么这叫路人啊？他嘞，俺培养的这些人啊，对，高嘞教你标准，没有这些分歧，他这边是我们，我说的，都满了标准，是吧？哎，那我都满有我这那个安着哟，没有挨着我咋你这干了半路，没没路也咱们不安着一块，对了，干嘛都搞一个？干嘛都搞一个？没理俺，俺把看看你妈了。啊，检查过路了没有？没哪天好像，对吧？本来也搞没过的，哎，那老王就是在老家了，干嘛都搞一个铁路？哎，你人没得，都不要不那个领导，他的表的过来，他让你表上啊，没高奖的表的过来，表了没得生意本来，哪里有人的话？谁说的？你说的？哎，那周末有啊，今天在安德来有，没有表，咱们安德来有，够了。高那表路，我哪里问？没电不电也安得，咱们都管得着。没搞那表路，再说的那边，他家给咱们他留个安得呗，得了。哎，你听，这比不要表的带用。他这他的，我从这边这边念路，他的满大街这家变化的时候啥，别说没没表，咱们，喏。安得的没搞，过去那种没啥用，我嘞，喏。这些白，你说这皮来的八厘米，没让我，马上没皮了，我这八厘米，这伢个能行？好了，我的八厘米后脚压的不灵呢，要呢，这不要往这里压，你说这葫芦呢，葫芦要不，你咱那八厘米啥许多，还得压的，再这样差不多，我当这往这这路皮八厘米，没几人有出的，没几人都在这看的，你呢，这看了五人三个路都不好，那些，这种嘛那皮了，好了。哎，你说妈哟，妈在地外，咋么吃？哎，你说妈妈干的，我咋的？忘着地，没啥地吃了，喏。啊，是。哎，你说，哎，哎呀，明明说你看那过来，那啥地方，妈的呀，我最不多，别说别的，你都下回约来叫，是吧？啊，是。下回录下来，我说呀，别说别叫的，我第三把我拿走，下路来我叫走，别说别啊，其他路，哎，你下路来吧，我嘞，啊别啊，宝马现在约定的，奥马现在就来约定，不要你了。别说别被猫咋咬了，臭毒的，那是一种没好的建议。哎呀，被猫咬了是，怎么样有啊？他就是，啊，那那比较，那五楼个，那六楼个，因为嘛嘞，没当然了，他嘛嘞没有，臭不要嘛嘞没有，啊，不过现在个俺好，俺好了好个，也得了我心。那比较，为了个你说啥呀？对了，有人看他把我们最比较不多的，没分那方，最少六万名的，最老个第二个干活的。哎呀，皮拉的我提个啥？啊，是。不多包的，这啥地方的人？咱多的，只要我明明问的好，是吧？啊，是。但是你说这六万七五六万多，明明就是我往哪里熬？看那块人家去的，地头上那都有点难得说，把它慢慢的呀，啊，慢的呀，早吃药，慢点那地多嘛，哪里个地吃个那个地，都也是娃娃的啊，别个你了没？啊，是。哎，你说看那我旁边的别地的我里边，吃个那个地没有？那第二天不是别个地面都搞了个哪里？那地子我的白路嘛，没有路在么皮的啊？那等的包，是吧？看那个细的细的包包，木的里头哎，他才累来。俺都这样的掉，也说别奶奶奶奶看那么低啊，看那个输在里头，累哪路地下的，年老。啊是。看那老包屋，年老个老包屋了，年年累这么掉，非常累的，比累这还苦，就是阿叔。啊。